啊，各位阁员尽守，请尽快就座哈，谢谢。请各位尽快就座哈，到位置上就坐下，谢谢。各位阁员尽守啊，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是由我们徐歌林、徐召集人啊所带来演讲哈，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他，谢谢。Good evening, everyone, ladies and gentlemen. Okay, last week I answered someone from Australia, and he asked me a question to draw a conclusion.For the speech I make 2 weeks ago. And I answer him. But actually, I usually, in my speech, I seldom draw conclusion. You know why? Because conclusion is simplify the whole lecture. You require lots of details to understand one subject. If I draw conclusion, then how much you can get from my speech?And any one of you, do you update our website every week? Do you do that? Since you are Senate and representative in the future of our Congress, how are you going to update your data? Do you keep up with the news? How about recent stuff? Anyone raise your hand if you keep up with our website? Raise your hand. Okay, good. Make it fast, all right?When I draw conclusion, I will lose lots of details. And those details require to fulfill all the empty which we have right now. Most of us just have the structure of the concepts of what it means to hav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But in terms of how to implement this government, we need lots of details to fill in this structure. That's why you are here, to have all the education. And in the future,What's our status? Back to the occupation of U.S. military government, right? Once you back to the, under the, have a seat, please, as soon as possible, all right? I'm in the lecture right now. English and Japanese will be our official language in the future. So be ready for that.And also in the future, we have lots of consultant or teacher, instructor from United States will be here to educate everyone for your profession. Of course, none of us have experience in sitting in the Senate or representative office, right? None of us have experience. Only few experience you got is from what? Media, newspapers. That's why you need training.This training requires lots of what? Open-mindedness and the tools of language. So I strongly suggest everyone of us spend time to
try to understand another language, especially English, will be an international language, right? If you stuck with Chinese language or Mandarin, then you, all the information you got is from what? Chinese, of course. And most of the Chinese media, they are censors, right? You know censorship. In China, they have censorship, as well as in Taiwan. All the information you got is screening out. The purpose of the media is try to control our mindset. We are all occupied by who? By this so-called exile government. That was permitted by what? The main occupying power, which is the United States, right? President. And it's permitted. That's why we have such status. But in order to get out of this limitation of what? Chinese thinking, we need to have new languages, like such as you use Japanese or English. Then when you search Google those terms, then you can have probably totally different information, a different perspective, different point of view, which will refresh your mind. 我讲到这边差不多可以吧？等一下，等一下，这不是表演，这不是表演。我刚才讲，大家准备讲，阿拜咱就是安尼来教育咱的民政府的官员，特别你是参议员、众议员、个内阁，你煞会使袂晓听英语，阿咩安怎？啊，你永远就转去中文内底去学嘛，啊，摕到的消息拢是中国人甲你筛选过的，目的是要甲你通知的嘛。当然，你都要准备，你家己都要去学英文啊，加加去看啊。你无可能突然间，但是你要努力啊。自即卖开始，你就要改变。我唔是要甲你唠英文啊，我是要甲你讲，这是另外一个世界。咱要转去的所在，甲过去你过去经验的拢无同款，完全无同款，人生一教。你来英日语、英文啊，跳来跳去，中文、台语拢会使，再会使。啊，拜台湾，咱的政府都爱这款人啊。敢毋是？是吼，来紧，我来拢无听到英语吼，等于咱顶听一届。我较早伫美国有教册，所以都爱用英语讲。啊不，下开始想听我哩伫讲啥，我来一定要用英语嘛，对吧？啊，咱今日上这课吼，食饱饭啊，拄只互我吓惊起来。好势好势啦，无问题啦吼。豆豆笑话。按今日要讲这吼，参众议会下一章，来先卖看这内容吼。我每一届上课，我都问几句啊话吼，我问啥？那是你是参众议员吼，请问在你的活动来下人上大，那感觉人民上大，请举手。觉得人民最大的，请举手。哇，安尼嗨呀，真的完蛋了，那是人民呐、啊，你们是怎叫尬派去哦？怎么办呢？我看到牙齿遐侪，我规个人都慌掉了。啊，是谁人给你权力？今日你坐遮是人民选出来的哦，唔是啊？你二三十年里面算是谁人是你是你的老大？权力的来源嘛，你要创我清楚，唔是人民呢？你让我国民党一头嘎嘎唔丢去啊？怎么会是人民呢？怎么会是人民？那是你来定想看卖哦。来，哎、欸，对、哦，很好，答案正确。你看下一张，哇，你看这顶人啦。你如果每一个参众议员代表六十万人，这里面三十万哪样？三十万人呀！我给 double， 你要听下人的声。你若讲英雄大，这群人拢上大的时候，你要安怎？你有法度做代志哦？卖搞骗！人民怎么是最大的？你要倾听他的声音，但是你不是被他控制啊！因他上大，伊是主人，伊会当给你下命令啊！你不是要做代志？敢是上大？所以你头脑拢用设计啊嘛，来家都是你换的位置就要换脑袋，你换了什么位置？你起码被抽参议员、众议员，你哪会使阁想这款代志？那伊阁较早国民党伊都甲你搞，现在伊要安尼甲你操练。我来讲吼，遐济人迄阵吼，你免讲，单单敢若伫个厝内底，老爸老母的意见无同款，哎，你那都作怪啊，对不？安尼亚讲六十万人拢无同款意见，迄阵下人作怪，议员作怪嘛。到尾啊，伊是要听下人诶，下人可以真详细，都要听下人诶嘛，对吧？
的权力斗争啊，的派系斗争啊，啊，私底下塞钱啊，这种贪污的开始啊，跟你攻击民雄多的是贪污的开始，知影无？今仔日咱台湾的乱个机关顶多少？其实人民最大，别讲人民最大来的，你也当操纵哇这代志，多少不法贪污拢伫人民最大来的造出来，媒体嘛一起始作俑者嘛，做些跟你人人民雄多。啊，拜转对别来讲，再讲这句话了，不是的。我来讲吼，在登记上面，丁盖马杰兰公，哎，徐老师，难道你认为民主不对吗？我讲是啊，要看你怎么讲民主啊。你是要伫中文来对？我对阿哥讲哦，英文的意思叫 democracy， 不叫民主啊。民主刚才看中文叫做人民是主人，所以你有叫我们骗去啊。它是一种倾听的系统，是要听人声的系统。啊，而且个美国这头给你搞了，我跟你讲吼，人民当主人，主人是什么意思？政治决策、制定法律以及实施各项有关公共利益的计划，需要深思熟虑跟有条不紊的商讨复杂的问题，这就需要花费时间跟精力，根本不是广大群众的公民可以做得到的。试问？有关运作国家的相关议案，哪一样是主人做决最来决定的？主人的权利是啥？你讲人民是主人，啊，不然那法案拢搞主人去决定啊？主人叫你做啥，你就做啥，还没安怎？还没会议啊？所以最后议员一定也做一件代志，讲啊，插插去啊，我来做决定，我上大，反正四年一任嘛，这四年来对你也无得对安怎啦？你不要。罢免掉也很困难嘛，所以我都按照这四年给我自己最大的利益嘛，到不了就是安尼嘛。你选一个人为着伊家己最大利益，弄好康弄而已嘛。啊，无就是啊，较歹人。过去毋是讲立法院有啥？有一个人讲伊是猫啊，啊，内底拢尿气对吧？猫来尿气拢走了了，有即个有即款立法委员，你知无？有听过吼？伊就是安尼嘛，恁即阵拢我饲的嘛，你该听我的嘛，钱嘛。来，手机关起来哈。外公，就好像最近不是打足球吗？他卡球。啊，我问你，组织一个强的足球队，可不可以大家选举说今天谁当教练？或者说，我们今天要怎么打法？不多嘛。所以足球队来的上大一项，本来叫做 owner 呀，拥有这个球队的拥有者嘛，对不对？Owner 啊，下面交给谁？一个经理嘛 ，manager 嘛，对吧？球队经理啊，球队经理再去请什么教练，对吧？啊，教练再教这经理再去选球员，对吧？把 QQ 到规定，按照每一个人的特殊专长，把 Q 到定啊，教练给教，再或者出去比赛嘛，啊，再赢嘛，啊，你若讲球员来做决定一阵，啊，是变阿胜。球员来投票，用民主的制度，问题是民主国家用民主制度来解决。民主是熊派，如果它是一个制度的话，真的是很糟糕的制度呢。如果民主制度是一个好的制度，会有什么结果？啊，想让私人企业，你不要用民主的程序来 run 一家公司，来经营一家公司，那也不要那种。啊？如果民主制度是一个哪一家公司用民主表决公，那熬够给他们出产什么产品，大家投票决定，对吧？啊，那每天休息几个小时，工作几个小时，大家投票决定，工资多少，大家投票决定，啊，问斗的嘛？那我问你，连一个这么简单的公司都不敢用民主制度来 run 的时候，来运作的时候，你凭什么把这个运作遇到比公司还复杂几千倍、几万倍的国家系统，用民主制度来运作？他们都笑哎，是不是笑哎？我们只是很简单的逻辑推论嘛，所以你过去叫我们搞是唔对嘛。民主它是怎么样？它是授权的一种机制，我把权力交出去的一种机制。我的管理啦，搞好几个专业经理人去做这件代志。虽然表面上，但是有一个授权的程序嘛，把权力交出去，啊，交出去你要的讲，都是夜郎爹做代志嘛，轮不到你了啦。在中间你不能有什么。就算你有意见，也是百万分之一个意见嘛。那几百万人给你投票，你起来就几百万、一百万分之一嘛。啊，不，该无感官啊，在科学计算里面，百万分之一的事都没有了，都无去啊啦，管理高出去啊。
委托了哦。所以咱今麦重新要思考，都讲亚丘那些人，你真正都要好好是不想看卖哦。上面叫做民主啊，咱的制度甲这个你讲的迄民主唔知，虽然过去你用假是由下而上，所以民进户起来一阵哦，真侪人真爱讲啊，你这干嘛行？那我拿人民啊，不管你支持啊，拍谁哈，不需要人民支持，那是美国军政府下面的民政府啊，权力来源是咱顶管有人啊，唔是人民好利的呢。你们今天坐在这边是你拜了多少张票，这几百都不是嘛。搞清楚谁给你权力的，你就要听他的啊！你如果不听，很简单嘛，或者做违背命令的事情是什么？就这样子嘛，对不对？拿掉嘛，移动位置嘛，对吧？我们是接受命令来这边的嘛，是美国军政府下的民政府嘛，啊，我们是执行民事事务嘛，对吧？占领者的意志就是被占领者的命令啊。如果恁难道你们都没有念法理吗？那现在行个一步，会吓一人牙去。我真的是有点觉得大家要重新再去回去念，那呢，秘书长下一归本册哦，好好的看哦，不是只要会考试哦。扣鬼枪牙去，我看贵人扣鬼，有来考郡守考试，然后考过的，请举手。好，请放下，很多嘛，很多啊，你们考试考过，脑袋也要换哦。要不然南京嘛会很辛苦啊、哦！来，下一个，下一张，再回到上一张。今晚还有一个哈、哦，我独家被公在民主机制有很多问题，其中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两类哈、哦、也会牵扯到以后那些机制了，因为什么？这里面有很多利益团体 ，interest group， 这人不是一个拢分开的哦，哦，他们有些人会结归动。为了让他的声音变大声，自然就有一群人同样的利益诶，合作会要出声哦。所以根据美国过去的选举的结果哈、哦，只有40%总统大选哦，大概40%-50%上下，也就是说一半人的声音一半出声了。这个制度他不想玩了，他只想过他的生活了。所以立功告有没有民主？只有一半人。然后这一半人里面，真正积极参与的。真正积极参与的不到5%啦，啊，这里面在每更积极参与，在影响决策就不到1%都不到啊。那意思就讲，在一个所谓的民主机制里面，真正决定这方向的人，不到1%的人在决定，大部分人都是贵业绩计。这上过我课的人就讲，这叫资源回收人嘛，大部分都已经资源回收化。哦，我打到共了。那这个斗争的结果，当然就是。又回到什么一个状态？部落形式，只是游戏规则改了。较早是部落形式用台的嘛，一群人甲一群人台游戏啊，甲建起来嘛。啊，今麦只是换成一种游戏规则，叫做选举，要不然叫做 lobbyist， 要不然就是 interest group， 他去送钱，然后去影响国会运作嘛，然后对你有利的方向嘛。所以咱今麦立法委员真爱跟我讲，我服务选民，你有听过这个讲话无？上面叫服务选民。服务他的庄脚不叫服务选民了，给他钱的人他服务他嘛。我请问你，那是讲这群人干啦？这几个投我票，给我当选的，我想怎都要去服务恁村的人？为什么？当初你们是投票反对我的人呢？我说安尼，虽然过去阿扁总统不是做过一件代志，他当选说我现在是全部人的总统，我说会使干啦照顾部分的利益，都被给搞，都被照顾全部的利益。结果迄阵投票给伊人，感觉真伤心的，对吧？我给你支持干呢，结果你都做对方，啊，这是什么问题？这就是搞不清楚状况，搞不清楚状况，这是真正是生存的竞争。你不看到现实，他是太理想了，行为理想啊，台湾人嘛是画一个饼自己去幻想，实际上不是这样子啊。美国人很实际哦，一个权力斗争嘛，你搞清楚什么叫权力斗争呢？来这些人你如果不知道叫权力斗争，很快你就是侯友宜了，因为你现在出去的地方派你们都像一只一只的小羊送到那一群本来有的系统里面，本来黑洞下我跟你说，等下我跟你说，美国总统可以任命的人3000人而已啦，他灌了美国整个国家系统的公务员体系有多少人你知道吗？300万人，
300万的被拿国家薪水在做事，有美国有三百万人。啊，一个新的总统上来的话，过去的总统是不是已经影响了很多政策？你得靠这3000人去改变这村的人。赶快，咱即马叫这几个人呢？4000人呢？我们要以后要去 run 这个以前被经营的这些官僚体系的人。啊，你如果没有心理准备好，头脑没有清楚，啊，你是要怎去不同单位去执行任务了？啊，我请问你，你如果还觉得人民最大啊，今天来陈情投案啊，有东没解东西听，很快你就阵亡了。好在不是这样子嘛，我们只要你听命令，照着去做，去执行就好了。啊，你有干单不？你不可能从一个素人突然变成一个专业人士啊！你不可能比专业人士专业，该让去管这阵，已经过去各种起个就害一关豺狼虎豹，你不可能去管因的。只有什么？我接受上级的命令，就是这样，你就给他执行，你不执行，我给你换掉，给你人事权，给你会计权，哎，给你财务权，你说什么事情都那样都坏当嘛？啊，你也不可以与我叫我叫你改革意思去走、哦，中央会给你命令，啊，你都要去执行，啊，你们有三方宝剑，就是这样，就这么简单啊，啊，那代志就简单很多，轻松很多了。但是在这个过程来的，你要装备你自己嘛。哦，给自己增加你的实力嘛，啊不，几干嘛都各种欺负啊，让顾家的嘛，在那里下面看嘞，也会戳你的弱点哦。你上好较厉害哦，你也无厉害，人诶啊，这人根本连这条无法案嘛，不要看啊，盈利嘛看无，也开官僚会欺负你哦。你敢来永远只有这两个武器的话，顾家人嘛，在那里罩门在哪里哦？啊不，啊也开给你冲解干。为什么我们要求我们每一个阁员要怎么样？清廉嘛，你如果贪污怎么样？我们的不是鞭刑哦，是死刑哦，很严肃哦。啊，你如果现在发觉不对状况，赶快可以离开哦。贪污绝对是，对啊，啊，就算你不死，不把你处死，你我来讲，你被你四周围的那些官僚体系，你也被弄死掉了，因为你不清廉嘛。这也让人给你冲康都是冲一家啦，你专业也不行，个人操守也不行，当然阵亡啊，一定阵亡的啦。所以你一定要坚持两个嘛，一个给你权利，你就要操守一定要有嘛，啊，接受命令去执行嘛，啊，专业知识去慢慢增加，还不得挂了。但这也现在关键实践，这个也是要先做。哦，我先讲这个，好，下一个。这都是完全不同的观念哈、哦。贵体哈，这所谓君子治国家强的，阿丹是想，我们是不是君子治国家？卡扎贵体，是啊，咱是啊，咱另外是有国王的哦，啊，我有参议院、众议院的人哦，啊，咱人民哦，咱是有这系统哦，咱是这个系统哦。代志本帝国是帝国、哦，帝国是这个系统哦，啊，你后来看是这个系统哦，这个系统是这阵人无爱去哦，所谓的。aristocracy 就是贵族去通敌，所以起来反抗。什么国家是这样呢？美国啦，美国早期就是去用英国的什么殖民地对吧？啊，不同的区啊，这群人因为英国甲抽税啊，因为被殖民区地区的人吼、哦，殖民地的人，诶，美国人诶，不，英国人，而且这些后代新移民的冻袂掉，伊讲。欸、你搞抽税，但是我们并没有代表在哪里，我们并没有代表在英国的议会里面哦。啊，你凭什么？你想要让他搞抽税，就让他抽税。所以反抗，一共我们如果没有代表，我们不要缴税了。啊，哪搞不呀？英国够坚持讲，你根本没有资格在这边有代表，那、啊、就拆开，啊，就拍开，拍开了安怎？美国都这点人都起来啊。所以美国对于这种所谓的贵族统治非常感冒，所以连世界各地都被杀这個。一阵大日本帝国建白了，伊嘛做很多在宪法上的修改，都是背后日本变作 more democratic society， 越像美国了。但是后来他学会一件事情，因为更改一样推销的民主，到后来都变质，所以今嘛反而 drawback 比较接受对方有不同的系统。像英国今嘛过去女王啊，
还是这种议会制度，还是一样啊，人家 run 得很好啊，喝水喝水啊，不一定讲在教你这套啊。但这套有一个问题哦，美国这群人虽然讲打了一场独立战争，跟英国打，最后英国讲你怕赢啊，好，啊你家己有权利这样独立啊，独立从哪里独立出来？从英国的管辖下独立出来，对不对？美国人坚持说每一个人都拥有权利，完全的自由，对不对？所以林肯讲民有、民治、民享，这不是咱的观念哈、哦。你得讲这料，但是最后来管国家，是不是这群人来管国家？是不是？最好来管，是不是这堆人来管？不是嘛？那代表嘛？你要算代表，你要讲，哎，那时候有三四百万人，是不是三四百万人一起来管？那就完了，灰去了嘛，都跟都叫我讲哎，会乱掉嘛。所以最后他还是在选代表嘛，每一州有州代表嘛。州议员、参议员还是要有 government 的系统来管理吧，所以他就把权力交出去。搞不好表面上好像权力都是大家的，外公消失在人群中的统治阶级，这都是我要讲的。米狗是不是真的是大家统治？不是啊，他还是有统治阶级，只是他藏在人群里面，你已经找不到他了。有人听说说什么几个大家族有没有？永远都是银道郎爹做参议员，永远是他们家在当。众议员啊，所有大声音都引到谍报哎，那个是统治阶级啊。那我可能一个国家大家都是平均的，不会跟代际啦。就算连共产主义嘛，是一定有统治阶级啊。只要人多的地方，一定要有统治阶级。我跟你讲，人类历史上没有说大家可以一起统治的啦，不会跟代际，哪一个代际一定出问题，他就不是一个团队，你青菜都让他打败。你就讲球队就好了啦。如果是这样子打的，球员自己决定战术，决定。谁打前锋，那一定完蛋了、啊。那个根本不要让博达干怕。你看这个巴西队现在这种贡嘎迷迷漫瓦的像那样，你主要的那几个人被抓走之后，哦，你就是人家的青菜给你爬、啊。开赛不到几分钟，5-0，我都跪起来我不爱看。我讲啊，这撩人去啊，重要人物拔两个就好了。哎，怎么会影响这么大？我还讲在这样的社会里面就是这么大，重要人物英万敢来黑跪爷娘。你们在座就是精英啊，你们就是那个 key person 啊，对，这点啊。大部分人不知道法律呢，是你知道法律，你有接受教育呢，你们就是那个统治阶级啊。你还不好好保护你自己的权利，已经把你丢在这个位置呢，突然之间，你今天何德何能这一家，是因为你很厉害吧，给你请来哦，我说你命好了。大家来家都好命的啦，找这机会来个家啦、啊，莫名其妙就救来，莫名其妙坑些位，莫名其妙突然权力就给你，就像那样啊。但是你如果守不住也很多啊，给你权力修不掉嘛，真这样。因为后面的人很多人在笑求机会啦，会把你斗争下来啦，会让你出错啦，让你出问题啦，那你就要下来就换他啦。那为什么要给你不断的上课？秘书长讲，保护你们的权利啦。我后面要来的人没那么容易啦，那你还不好好努力研究，还不好好念书。哎，请问一个简单的事情，刚刚我用英文上课这段听得懂的人请举手。哎，别拜啊，但是不够多，不够多，我希望以后差不多至少7%、7%、8%以上都听得懂哦。来啊，再下一个哦啊，这就是讲的我刚才讲的美国，它叫 Republic 共和制，就是这样子哦。然后 republicanism 是一个政治价值、哦、他们注重是人有不可剥夺的权利、哦、那因为那时候英国以前旧的那个君主制度有太多的 corruption， 就是贪污腐败的地方，他想反抗，结果你在民主制度也制造另外 一种形式的贪污腐败嘛，也没有解决问题啊。你因为人、哦、不断就是给权利啊，你就算把它斗争下来，又是一批人换上来而已，啊，是不是？人民在期待，不就是一个不要贪污的政府吗？啊，你瓦基批人一开始还新鲜，还很振作，顾起来够开心来。哦，来下一张，哎，再下一张，拍谁？再下一张，我怎么会跳到这一张来？好，先讲这个好了。哎，这个。为什么被攻逼狗哎哈？因为我们现在被美国占领之后，我们要先了解美国整个制度系统哦。因为我刚才讲说参众议员，你们在座有几个是参众议员？请举手。
好，啊，不是参议员，哎，参议员跟众议员。好，请翻翻内阁的，请举手。OK， 然后郡守请举手。OK，good，good，、okay, good, 好。不管你是参议员、众议员，还是郡守，还是内阁，我都希望你知道美国这个系统，在你了解政府组织有一个基本架构了，因为那以后整个系统是要按照这个走一部分啦，哈。按行了解美国了，你有出内力都知道怎么运用哦。这里面是一个三 D 图啦，三度空间的 X 轴、Y 轴、Z 轴。X 轴叫底座的话，哈，比如说这边他讲到 Foundation of Government， 政府的一些基础的权利哦，是根据什么呢？哦 ，Civil Liberty 啊 ，Federalism 哦，这是讲美国的哈 ，State and Local Government 哦，还是 Constitution 宪法哦，人权哦，美国是基于这些里面建构这些制度系统的。那这个制度系统里面，这边 institution of government 就是政府的组织架构是什么？你有看三权分立，对吧？右边是总统，然后总统下面有一个执行的单位，总统下面权力很大，所有的行政单位都是总统在负责。那左边就是议会、参议院、众议院，哦，然后后面是什么 ？judiciary 就是法院制度，哦，就是司法制度，司法的话，哦，这是另外一个制度。然后有了这两个，有了权力的基础，加上权力的机构之后，产生了政治的行为。所有政治行为在这边，比如说什么，有政党政治，对不对？然后有什么 media 媒体也影响政治，还有什么刚才讲的 interest group 利益团体，哦，我只举几个例子出来给你们看。好，在这个三个系统里面，一个一个讲。我先讲美国总统是什么东西好了，因为你们里面有近代包分型来给嘛，啊，你知道内阁你就去看美国的内阁，内阁英文刚才讲什么 ？Cabinet member， 比如说 department 什么什么什么哈，来，我们先跳到下一张给他们看一下大概架构，下一张，再下一张有一个那个哎对，哦，你们看看，我们再回到刚才那一张哈，这边是立法院嘛哈。立法院就是 Congress， 对不对？然后中间什么？啊？会看吗？上面是宪法、三权分立啊，那中间什么？行政部门嘛，啊 ，Executive Branch， 然后它里面最大什么 ？The President， 然后接下来什么 ？Executive Office of the President，OK？、Okay? 然后接下去有这个白宫啊，然后这边下面什么？不同的部门，然后右边什么？Judiciary branch 啊，就是最高法院，然后上诉法院，啊，还有这些法院 ，Court International Trade U.S. Tax Court Court of Military Appeals 啊，军事法院法庭 ，Federal Judge 啊 ，Judicial Center 就这些东西，然后在不同的部门就 Department of Agriculture Commerce Defense 就是国防部，哎，最近不是有新闻吗？那个什么，日本的小野，就是军事首。宰相是不是跑到美国跟美国的 Department of Defense 就是军事单位的最高的这个负责叫什么 Hager 你知道吗海格然后怎么样碰面在哪里碰面哎、欸，你们都没有在 update 新闻在哪里碰面知道人请举手小野跟那没有不是小野跑到美国去啊然后在我跟你讲在Omaha, Nebraska 那为什么在 Omaha, Nebraska 谁知道在哪里啊举手在美国中西部那是一个学校为什么去那里啊有很多理由哦日本的防卫相跟美国的国防部的头一起在 Nebraska 的 Omaha 碰面很奇怪哦怎么不是在 Washington DC 跑那边去其中一个理由啦，那边也是美国很重要的军事基地啦。另外一个，那是他毕业的学校，美国的国防部长毕业的学校就从那边。他之前在当国防部长之前是这一州里面的参议员 Senate， 他是参议员以后变成国防部。他之前打过越战，拿过紫星勋章。哎，你们这就是你们要做的 study 嘛，不是吗？你在 update 新闻的时候，如果有一个 keyword。哪一个人你就去查这个人嘛小野过去毕业哪个学校他念过什么书他怎么走到今天这个位置的这就是你们应该做的功课哎
要随时去上网去查资料哎、欸。啊，美国在海格，他会用什么行政政策？你要查这个人嘛？他毕业哪个学校？过去打过越战，打过什么战？为什么今天他是 Republican， 他是共和党？为什么被奥巴马这个民主党把他取了拿来做这个部分？这就是权力呀、啊！一管理为什么他可以拿到这个权力？他为什么是可以在这个位置？你都要去 study 耶、欸。好像大家都好像刚刚刚起啊、哦！我跟你讲，这就是你要做的功课。回去就是这样子嘛。你看到一则新闻，里面有很多 key words， 就是主要的句子或 key person， 主要的人物，你都去研究嘛。这个人是谁？都叫他造出来，怎么跑出这个人出来？你要去研究这个人呢、啊？啊，你如果是财税部门，美国的财务真的现在联准会主席是谁？他哪里毕业的？他过去的经济的那个理论是跟谁学的？这就影响他之后的政策啊。他的政策就影响到台湾的经济政策啊，就影响到我们的啊，不，你凭什么进出我们的什么国家什么金融机构啊？你不可以做什么讨？你不要去做基础研究、欸，哎，拍谁啊？我只是一个画家呢、欸，我只是学画画呢，赶紧公开一下这么多细节的，只是一个态度嘛，研究嘛，好好去 study， 在这短时间里面 accumulate， 增加你的内容知识嘛。我只是跟你讲这个方法，你们就要去做。要不然永远都坐在那裡聽人給你吃啊，你沒辦法有東西拿出來給人啊，啊吃又吃又吃不下去又沒辦法消化，對不？我前面二十分鐘是不是能消化了？不知道在說什麼，要消化什麼都不知道吃你買什麼東西。 Department of Agent Energy， Department of Health and Human Service， Department of Housing and Urban Division， Department of Veteran Affairs， 就是退伍军人的工作， Department of Treasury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 我现在讲的都是不要小看的哦，一个部门都是我们相对应的部门，你的内阁你们是对应这里面的哪个部门，我一讲你们的耳朵就要竖起来，要牙起来说诶这公得万了。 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 Department of State， 这是什么橄榄球管理吗？这是什么东西？每次我们看到国务卿啊跑来跟外交有关的 Department of State， 对吧？什么亚洲政治什么，你就会碰到这边的人。 Department of Labor， 劳工部的人。Department of Justice， 这个 Justice 我另外再讲哈、哦，你看上面 Department of Justice represent the U.S. government in legal matters， 代表美国政府在 legal matters， 就是跟法律有相关的 matters， and can court of law render legal advice and opinion， 就是当总统在咨询的时候，他要提供相关的支持。还有什么？美国的副总统啊，或者国务卿在问的时候 ，headed by Attorney General of United States。Attorney General 就是这个美国司法部门最大的，这次来的时候是副的 Vice Attorney General 在台湾、欸、不要想那就是中共派以来啊，干不起，他会随便离开美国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吗？一定是有任务嘛。啊，什么任务？啊，想要来台湾，为什么不去另外一个国家？你要看呗。哎、欸，有政治敏感度一点好不好？权力给你们又没有敏感度，我都不晓得怎么办。来 ，The Chief Law Enforcement Officer of Federal Government， 像 FBI 就是他在管的啦，美国的 FBI 就是他管的啦，跟美国联邦政府有关的所有的执行法律的单位都他在管的，叫 FBI， 就是这个 Attorney General， 你知道这个名字哈、哦。然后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哦 ，INS 也是，哦，还有 Immigrant and Naturalization Service， 就是移民法。也是美国的进出，还有他的 border 有人偷渡啊，墨西哥人跑过来，这都是归他管。你去申请美国绿卡签证 ，INS 的管啊。然后 DEA Drug Enforcement Administration， DEA 是什么？是管你吃毒品的这个东西，就有 DEA。每次你经过 border， 就有 DEA 的人拿来 scan 你到机场，有 DEA 的人要带着狗来吸你，后面会穿个衣服，上面写着 DEA 啊。然后还有一个也蛮有趣的哈 ，Interpol， 还有一个叫做互相交换犯罪，我们这里也有这个部门哈，就是美国他要执行他的法律，犯罪者不能逃往海外，对不对？所以176个国家都有签这个犯罪引渡条例，对不对？啊，都要有这个部门去处理这件代志。所以你在台湾犯罪，你别想讲你给台湾钱，一早去美国都无代志，歹势，照常给你抓来。
所以你即阵伫台湾为非作歹的这些啊，过去做官这些人，你不要想说你钱搬出去，全部都有这个条例哦。所以大家蛮烦的，我们这个部门就要知道嘛，这发生什么事嘛 ？OK。然后除了这些部门以外，还有一个特殊的独立单位，你嘛需要知影一个哦 ，CIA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 啊，你知影哦 ？CIA 全名叫什么？你嘛想要稍微知影一个中央情报局，不要翻译啦，我们先用英文思考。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 啊，跟国外有关的啊，不是国内的 Federal 那个 FBI 嘛，啊，国外就是 CIA 嘛。啊、哦，然后什么 EPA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Agency， 环境保护方面的啊、哦、，FCC 的 Federal Communication Commission 就是管那个通讯方面的东西啊、哦、，FEMA and Emergency Management， 像特殊像飓风来袭击佛罗里达州或者美国德州，那这个单位就有用了、哦、啊 ，USPS US Postal Service， 哎，很奇怪啊、哦，我们也有说邮政局嘛，对不对？他负责 UPS， 他是一个独立单位。还有 Labor Relations Federal Reserve Board， 哦，还有中央银行，美国联准会主席就是从这个单位，哦，我们任命一个在这个地方，啊，不是 Labor Relations 就是劳工关系 ，NFL-CIO， CIO 在美国也有劳工关系非常重要，哦，他有专门处理劳工关系的东西，比如说最低薪资什么这些都要知道，啊、哦，这都不同部门，现在知道哈。哦一个总统任命3000个人去控制300万的人，300万的美国政府单位的人士，都向内来控制。你不摘掉解囊，你控制转播嘛？你要学会他们美国人这么大几亿人的国家是怎么控制的嘛？就透过这几个部门去控制这么多几百万的员工，几百万人在控制几亿人。你慢慢要有这种概念哦。你们几千人，我进到一个部门，这部门可能把你送到中钢去，突然几啊千人的员工那边管，你哪有才调每一天去每一个人去熟悉，不可能嘛。你的下面有中级主管、高级主管、主要的 key person 几个厂长，啊，就管那几个嘛。啊，他你再从那边得到其他资料嘛，你控制就是几个 key person 嘛。啊，美国总统就做控制几个 key person 就好了，那几亿人的运作，全世界运作还不是这几亿人哦。美国管的不只是几亿人哦，那全世界管的哦，全世界管，你就知道他那个 scale 那个比例有多大。我现在哦，你们来上课是增加你们的 capacity 能耐，你们本来能耐只有这么一点点，一点点嘛，每天想说吃喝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对不对？讲积极的意思不？这叫资源回收人呐、啊，每天只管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啊，这时候我突然要把你拉到这个位置来了解这样大的。位置，所以 be ready。我现在增加你的胃口啊，给你 push， 回去我再回两个，再上一个。好啦，美国总统啊，既然讲完他的 cabinet 内阁成员，刚才那些都是美国总统的内阁成员嘛，所以我来讲一下美国总统，他是。执行单位最大的 power 哦，可以 issue rules， 就是法规 regulation 哦，还有 instruction called executive orders。你上网去查这个字 executive order。美国总统每一次下他的行政命令，他透过一个 executive order， 这一东西命令下去就会动很多事情哦。他叫新上任总统就会颁下几个命令。那你们上网打 executive order， 你就可以把历任美国总统下了几道金牌，做了下面代级，你都让他垮。一定要上网去查他做了什么重要的影响美国政策的主要的动作。哦 ，executive order， 你去看那个哦，去查他都有时间内容，哦，他的效力，这都要去查。还有一个 legislative power， chief formulator of public policy， 公共行政主要的那个制定者 ，major legislative role。Veto and bill passed by Congress， 他可以否定国会通过的法案，他可以 veto 否决掉，他一个人就可以否决掉，啊、哦，然后除非双方就是上议院跟下议院或美国的众议院跟参议院同时都有超过三分之二的人
同意的法案，他才没有办法 veto， 表示大部分的意见是这样，一都不法多。但是少于三分之二，三分之二很难呢。他当选的时候，他就代表一个政党啊，他政党怎么会少于三分之二？就算有一个院通过，另外一院也不会通过啊。这个更何况你是控制两院的一个总统，黑国家是不可能的事情啊。啊，如果真的发生的事，表示总统真的是错了，那真的要把 veto 掉。Congress liaison office in the White House， 啊，他也设一个国会联络办公室。啊，咱这样拢敢学啊？国民党一头拢敢这样学，这样不好了哈。来，修哥，修哥，我讲 ，Power in Foreign Affairs， 他还有主管对美国对国家外交的政策都是他在掌控的哈。然后 Judicial Power， 他可以任命最高法院的法官，七位九位大法官他任命。他可以提名几位去换掉、哦、那这就是我刚才讲的 Power of the President extend to only 3,000 people out of civilian government workforces of 3 million 就是300万人、哦、那他有一个叫做美国总统 执行的部门 Executive Department Day to day enforcement of federal law is in the hands of the various executive department created by the Congress。美国的这个不同的部门，我们刚才看那几个部门是谁设立的，是美国国会帮他设立的。那至于任命谁，是总统的权利去任命哦。您听个话没得哦。The heads of 14 departments chosen by the president, approved by the senate， 要谁通过？美国总统选了以后要参议院通过哦。Form a council advisor， 那就称为 president's cabinet。 The white house staffNational Security Council， 他除了刚才讲的那个叫做内阁成员，还有几个特别的单位，都跟你们有关。你们也知道这个特别单位，什么单位 ？National Security Council， 国家安全会议。国家安全会议，弄听下贵啊盖啊吼，好像不知道一个神秘的机构。我现在就把它指出来啊 ，The National Security Council， The Office of Management and Budget， 预算跟啊 ，Management 的这个 Office， The Council of Economic Advisor。美国经济顾问哈、哦、这样的会议哈、哦、，The Office of United Trade Representative， 贸易代表，有没有听过？我们经常以前听过哦。今晚我慢慢把这组织架构来，对，一个一个把你们，你都要开始知道哦。啊、哦、，The Office of Science Technology Policy， 好，这是这个部分。好，现在我时间无够，我讲较紧。再一部分哈、哦，我们先讲 Political Party。过去哦，美国在宪法在制定的人吼、哦，就惊诶，一股一就是一群人结作会，为了这一群的利益，就影响到大家利益嘛。因为结作会就变成大的部落了嘛，公告牌有大型部落产生的。那大型部落，因为人人拢知影嘛，我这群人那愈结愈大一阵，我就越容易拿到更多的资源嘛。所以大家会为了同样的资源给鬼动嘛，啊！但是当初 Bigo 设立宪法人就不爱安内了，但是没法度啊。为什么？外公为什么？问题就出在游戏规则的制定。我顶盖吼，你想外口在讲怎么制定游戏规则 ？Rule of game， 什么叫游戏规则？连 Bigo 的选举制度里面是什么？你只要过了一个关卡，最高分的人拿到那个位置，对不对？就是你票数上多人当动算的意思啦，票数的人上多人动算就会造成两党政治，你们拉得过来吗？当游戏规则是最高票的人当选的话，就制造出两党政治出来。要想一想哦，为什么会这样子哦？因为有一个人当选之后，权力是他的，对不对？那你其他人如果散开来的，你无都个无在掉个怕斗，对不？所以村内人都结鬼洞，给他怕掉嘛，对不？下次就换你嘛。啊！伊来迄人，佫结鬼洞，佫甲你拍嘛。所以到尾啊，只会有两党在竞争。美国历史上除了1900多少年那个 Perot 裴洛啊，他出来搞这第三党，最后也不是不了了之啊。最后还是美国还是民主党跟共和党两个在竞争啊。我跟你讲，游戏规则怎么制定，就会产生什么样的政党政治。哀哉哈，可能大家想一想哦，大家动一下脑筋哦，为什么会这样子哦？权力到最后一定是平衡的嘛，它的平衡点就产生在最后的两大块嘛。可是问题哈，所以这个结论是什么？共和党不一定要像共和党，民主党也不会像民主党。为什么？因为它这块这一块太大块啊。
他只是为了打败对方，所以会 compromise， 就是牺牲某些利益来加入这个政党，以达到他个人小组织的利益。好啦，所以很多人不像共和党哦，有很多不像传统的民主党，所以你没办法在美国说啊，你是共和党员，你一定相信什么？不一定。啊，这就是两党政治哦。你慢慢就，我会讲更多，你们就甭听了哈、哦。啊，听如贼如何哈、哦、？U.S. founding father hated political parties, federalist 啊，就是所谓的那是早期的，因为美国扎基啦哈、哦。他要以前他们早期认为这个 federalist 是讨厌，是希望有一个强而有力的中央政府，才可以做什么？保护商业跟工业方面的东西。他希望强而有力的政府可以做这件事情。但是有相对的另外一个叫做 Republican Democratic， 这个政党，他是农夫居多，像以前卡特是不是农业州来的，对不对 ？Bill Clinton 是不是农业州来？是不是 Democrat？ 是不是民主党？民主党因为美国很大嘛，一加工。你哪一个强而有力的政府在中央的话，啊，我地方的权力都合理剥削掉了嘛，所以他不喜欢有强而有力的中央政府，反而希望各个 state 州政府的权力比较大。我为什么跟你讲这吼？我得尽在公共哦，这跟权力斗争有关哦，跟权力平衡有关哦，跟权力人在思考权力的时候一定会想到这些事情。高波亚就产生这两个政党。啊、当然后来就变质 Democrats 就是靠反而希望一个大政府去照顾所有的利益、啊、共和党又变成另外一个反而是反过去支持的另外一个，这就美国两个党政治的变化，没有一个固定的形式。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是这样啊，拜可能会为了适应特殊环境，我们一直会做变革，那得改，我们得改变我们的组织架构，改变了什么目的是什么，好好的执行美国军政府的给的命令嘛，要转接到另外一个阶段、哦、来我来继续讲快一点。然后前面叫做 interest group、哦、比如说、哦、美国的 interest group 很多，就是利益团体。我举个例子，两个相对的利益团体是什么？比如说我是代表劳方，我就希望降低工资嘛，希望工人工作越多越好嘛，啊少放点假嘛，可是就侵犯了另外一个 group 的利益嘛。另外一个 group 是什么？另外一个利益团体就是代表资方嘛，劳方嘛，劳工力量也在那搞剥削，对不？啊，它就产生这两个组织的代表就会在国会里面为了这些关键上的法令来冲突嘛，啊，冲突后面就表示你要给他利益跟什么都会进来嘛，权利利益都会照来嘛，所以你们在座的各位，你看你的身份是什么，你是来给还是参众议员还是什么，你都会经历到这些事情、哦，他有很多所谓的利益团体会进来跟你游说哦，会跟你说哦，对不对？这是一定会经历到的事情嘛。哦，我都不晓得要不要讲那么多给你们听啊。好了，那再讲，我直接跳到媒体好了。哦，媒体又是一个怪咖。媒体在过去哈、哦，我跟你讲哈、哦，民主制度刚成立的时候，并没有这么伟大的媒体哦。所以民主制度是要听人民声音的一种机制，要听人民的声音的一个机制，它主要是听人民的，因为透过投票选举谁下来。可是渐渐的发觉，哎、欸，有一个空缺出来，叫做媒体、报纸啊、收音机啊。他发觉，你们不一定透过选举，除了选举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单位叫做媒体。美国在1940几年、50几年、60几年开始经历这个用媒体来掌控政治，他发觉第一另外一个权力造出来。那媒体影响大到一个程度，比如说甘乃迪的时候，那之前是用报纸啦，最早在费城有很多报纸。我讲到历史，我在想说要不要讲那么多。那媒体它等于是怎么样？它等于告诉所谓的统治者说，人民的声音我们掌握比你好，所以你要听我的声音。你如果要听每一个人民的声音，你不在调做一稿，所以你听话媒体。有没有？那他就有他的空间嘛。一方面，他大量的卖报纸给所有人，增加他的基础，就增加他的信用度，然后他对于那有权力者就有更大的影响力。大家知道哈、哦？啊，这是媒体啊，媒体就在操作这个啊。所以媒体跟你讲，人民最大嘛。所以您给他也比如说人民熊多的，媒体给你搞出来嘛，因为你是他的支持者啊。啊，我刚才讲资源回收人的
组织是谁？不是总统，也不是媒体嘛。媒体叫你去看黄色小鸭，你就去看黄色小鸭嘛。跟你讲红中秋一个礼拜就一个礼拜，三聚氰胺就三聚氰胺一个礼拜嘛。啊，媒体没有报这代级的搏击啊，啊，你们这些资源回收人就忘记这件事情了，就这样子啊。所以媒体就可以操弄你们。媒体叫你上街去抗议，贵啊杂百男都上街上去了，就是媒体操作的结果嘛。啊，媒体说哇，现在得该画狗杂百男上街，你主政者要不要听我的？啊，他们就是赶快请这些媒体的大佬就来参叙，跟你协调，讲啊，卖安内啦，安内比人这国家也乱了，对吧？安内在哈，媒体就是另外一权，可是，在控制媒体的国家里面，它不是第三权，它叫做党的喉舌，对吧？党的喉舌嘛，因为他知道这个东西很可怕嘛，所以被控制嘛。所以中国你该看中，为什么我改起改讲，你为什么不要去看中文媒体？中文媒体是党的喉舌嘛？是永山党的喉舌嘛？所以你台湾你的未来被媒体嘛？买了媒体，你们资源回收网就听他的嘛？你就以为他是中国人嘛？啊，就该画大饼，我们都是华人嘛？啊，你就听媒体的命令嘛？啊，你就来推翻这个嘛？啊，你就是去抗议美国，去抗议日本嘛？在起鸡丁，仇日分子嘛？那东西中文媒体的结果啊，干不是？你看中文媒体最后的下来，我把这中间的逻辑分析给你们听，你们就听得一清二楚了，清清楚楚，一目了然。啊，你过去唔知影，你讲叫用谁家玲珑，谁拢唔知影，我气甲半少死。我想到要做日本人了，啊，你又叫用假出来啊，甲甲比中国人的思想去啊，就是安尼啊，就这么简单。这是媒体，下一张，我不要讲太多。来，我们回到，我刚才是讲说回到上一张是吧？你上一张看一下。上一张我看一下 OK 讲到这个哦，好啦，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一定要讲，是我们内阁成员一定要知道。我过去不是来说有一个咱过去的较早那个流亡政府里面系统里面有出一个行政院长啊，一上任的时候就叫打来卖玫瑰，有没有？他说节约啊，不准送花啊，一个行政院长啊，结果他这做了一大堆的产业死了了，那灰不得白嘛，哎，没有派送，也没有什么，就是影响很多的产业。你一个内阁，一个主管行政单位的主管，如果不晓得什么叫经济，什么叫活络经济，阿里起来做下来，叫大家节约能源啊，笑哎，那他不晓得什么叫做经济的运作。所以，咱起码在座每一个人都要知道什么叫做经济运作体制。我把它简化到你一经干扰的天下无啊！哈，我跟你讲哈，我们先讲完这个图，你就知道我在讲什么。陶奇盖，让狼蝶十六、十七世纪的时候哈，有所谓的 R&D， 就大自然很多资源啊，透过我们人类可以给它开发、可以研究，我们就得到很多的 knowledge 知识，知识制造出来有什么技术 technology。我举个例子，发现蒸汽，用蒸汽做出内燃机。蒸汽机，蒸汽机去做机器制造生产，以前会一箱一天做几箱，现在一天做几十千箱，对不对？然后很多的产品拿去市场去卖，就赚很多钱啊，钱拿回来又来做 R&D， R&D 又来做制造，制造又生产，直直教直直教，就是那些人同样嘛。R&D 让人对于大自然有一个 insight， 可以看到很多秘密，大自然的秘密，把它解开之后产生很多的 power， 人突然多了很多能力去掌控这个大自然，制造很多对人类有用的东西，给你的 power。这个 power 制造很多东西之后，就给了你很多 reward 奖赏。这个奖赏什么？就到市场提一杯，探究这一集，就是奖赏。这一套系统在 run 的过程，人类因为这样子怎么样 ？Ignorance was overcome， 就是无知的人就慢慢就变少了。因为你台企有潜力的，让从事教育。教育你的下一代，很多钱之后你就开始干嘛？本来没钱，准大家干啦，每天就是朝九晚去进田里面种菜，无限都加薪，啊，我缴税有进户继续压迫你。可这个制度一起来了，很多人就更多的知识，学校知识就普及了。然后 disease was cure， 咔嚓一点病变，人平均寿命进给嘛，病一来都稀了了。为什么？因为没有足够的钱去做研究嘛。你要钱，然后到来去做研究，研究之后病才会好，人的寿命才会延长嘛。那就是因为这个资本主义的系统在尬一尊
这些一让人的寿命就延长嘛。那还有一个什么 poverty was here， 就是渐渐贫穷的人不卡在下这样嘛，慢慢大家都有一些基本的生活条件，路来路后嘛。啊，过来 human rights 就开始注意到每个人的权利，会注意到每个人一定要叫狗，卡在是不摘掉，赶紧叫狗，因为大家都穷嘛，大家都是种田的嘛。啊，现在开始有工业啦，各方面的发展了，整个人类社会在往前发展。卡在别跟你讲一句话，我都要背几粒山，再跟你讲一句话，对吧？基本上唔免啊。我手机啊卡起来，还可以面对面跟你讲话。过去咱用手机，啊，讲到这个要触屏，他当然手机跟他讲电话就好啊。阿鲁安讲，为什么还要智慧型？遐啰嗦要做嘛？结果今麦大家都用智慧型了，就说创造需求嘛。我们有新的技术出来以后，我们创造新的需求，新的需求大家都享受，你就去消费，消费就制造钱。阿德迪干，这个轮子怎么样让它不转？不转的时候经济就停滞，停滞的时候大家都就完蛋了。因为这个巨轮已经在动了，我问你怎么样让这个轮子不要动？经济的巨轮在盖一准，大家都得到好处，各种好处都拿到，但是它不盖一准，那都拿不到好处，对吧？那怎么样让它不盖？就是没有动力。怎么样让它动力？我们知道，我们之前造成这个动力怎么样？大家要 desire， 你要有欲望，要去消费嘛。就是好野人要喜欢更多，啊，穷人要努力往上，这个轮子就转得起来嘛，没错吧？穷人希望更多更好，所以你就越制造东西越高级，恰好他造一辆宰狼的后啊，西耶莲娜造的后啊，想到有一个跑车，啊个雷博基尼，啊个咱北亚贵啊也有一个车造出来，就是要满足顶级的人的需求嘛，这就刺激消费嘛，那从那里之下有好几层的需求都一直尬嘛。制造不同的产品嘛，所以产品才有多样化嘛。共产国家没有多样化产品，就一样产品满足你基本需求而已。但在资本主义社会里面，你第一个经验到说，哇，怎么这么多选项，就是满足不同的需求，刺激你的需求，你去消费，要鼓励消费，经济才会活络起来。所以一个行政院长起来都在讲，哇，刺激景气嘛，鼓励大家消费嘛，就是这样。好了，那怎么样让它停滞？就是有钱人感觉生活很空虚，有钱人觉得生活很满足，这个轮子就停了，知道吗？有钱人觉得啊，人生好空虚哦，大家就去吃素拜佛两经啊，拢想拢无爱，经济就完蛋了，经济就完蛋了，这个整个人类就会倒退了。你要鼓励大家消费，然后有钱人觉得满足，共产主义就做这件事情，让穷人得到满足。穷人满足一下，我三顿拢有他家，啊，无得欠物件，我想要给努力。在日本有出一本书叫做《下流社会》，就基本上日本人真侪年轻人，免寡侪钱，一个月赚无一万块、两万块都会使，因为住北部领导，上网就可以看所有的电影、听音乐、去卡拉 OK、7-Eleven 买个便当，几万块都搞定了，他不需要努力。因为他要往上爬的努力所需要付出的代价太大，他不愿意要，这个社会就完蛋了，这个经济巨轮就卡住了，没丁没当了，那你人类的灾难就开始，这个轮子已经开始滚了。所以咱以后咱的内阁做制度的时候，比如说人家讲哦，今晚都要节能减碳了，笑呀。所以的 shopping mall 温度都提高2度到3度，弄到27度，你知道它会影响什么吗？影响消费意愿哦，去内底热偏偏，本来我厝内底就热，我去小品mall内底，因为较凉，啊，顺便看到这个好康物件，我来买起来，是不是在刺激景气？啊，你把温度提高，大家不爱想当，去遐嘛，赶快那个啥，规矩在厝内底纳凉，那完蛋了，那生意做不下去了，那生意不就工厂也不用制造了，明天不用来上班了，因为大家不想买东西，啊，不就结束了吗？经济不就完蛋了吗？所以你要制造生产嘛，不断的尬嘛。那加伤紧买是问题，加伤慢买是问题，伤紧伤慢都是问题。我今天不讲那么多哈，好了，就有这个概念之后，这就资本主义的。所以我们做制定的任何政策，还是通过的法案，弄啊有这款 idea in your mind。哦，我们要刺激景气，要鼓励穷人努力，鼓励有钱人消费，安尼整个国家经济才会起来。哦，共产主义讲啊，恁到水电免钱啦，啊，什么免钱？啊，你敢好？那好是好是好啦，
但是你这对国家并没有帮助，所以我宁可让你有钱到一个地步，让你去付水电费，没遐困难。比如说，我给你一个月赚了10万块钱，叫你付个100块水电费，有什么问题？对不对？这样就对了嘛，这才叫做把经济活络起来的方法嘛。我让大家都有钱，让你去付水电费，不是一个问题。啊，共产国家就说，那我就帮你付水电费，啊，房子你也不用努力，我给你房子。给你热水，啊，给你去三顿拢他吃，安尼敢对？迄顾客拢难到难烂去啊！哎，好啦，下一个，这个精神来，再下一章再走。好啦，这是 governing， 就是以前这是怎么来的哈？反正就是统治人民。那之后那是民事政府，统治人民。早期的概念是从这些地方来的。那再讲一个概念，就是说参议院、众议院自治。参议院它在所谓的贵族阶级，众议院属于 common House of Common。跟 House of Nobility 就是贵族，以前是这个，为什么？代表不同的利益嘛。然后他们的两个议会在这边，在某种，那不是啦，那出来用打用赶快啦。但是以前在日本天皇下面有贵族，贵族拥有议会，贵族议会他的任期比较长，然后年纪要比较大，社会地位比较好，当参议员。众议院的话，代表平民，一般平民百姓，他有相对大的权利，但是。平民百姓呢，他们反应很快，他想我要做这个，我要做那个，甚至说蒙满加息，我来寻花买，我考虑整体的利益，所以这个去得到平衡。你也不能完全听不到人民的声音，也不能完全听不到管理者的声音，所以这东西是一个沟通。OK， 下一章，我们现在讲权力平衡，再下一章一直在讲权力平衡。啊，公总 J， 哦，我时间真正有限，我两个紧的哈，记得 Bigo 的宪法的前言，就是告诉你有这些概念哈。We the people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order to form a more perfect union. OK， 公投这 form 就是形成一个生命共同体，但是咱过去哦，咱台湾现在没办法形成一个生命共同体，为什么不能？因为咱这土地顶管两种人嘛，但是不得够的臣民家乡这样流亡难民啊，哎，改革规定公这叫做生命共同体，没办法，为什么？无同款的目标，无同款的效忠对象，怎么可以合作会？没办法嘛。那起码把咱台湾人救出来啊，形成一个命运的共同体。那现在在座各位都是本土台湾，就清楚的，台湾不能代国的臣民，我们的目标一致，我们的身份一固定，所以咱不会惊讲你搞出卖一个台籍啊。咱的内地人出来都无人会出卖台湾啊，不可能的嘛。就是为了这块土地一起努力打拼嘛。但起码真侪人，唔知咱台湾人伫对，伫国民党内底，伫亲民党内底，伫台联内底，因拢叫国民党去算计的人。他效忠错对象，认同错对象。想讲，伊家己讲台语，伊个变台湾人，诶，真侪唔是台湾人嘛，讲台语啊，对吧？啊，真侪讲北京语的是台湾人啊，对吧？因为教育的结果啊，啊，真侪人讲客话，想讲家己是客人，结果拢唔是，伊是本土台湾人，北部族甲高山族的后代，对吧？啊，讲到这個，我直接跳好了。来，你帮我按这个东西，我们不是支那人，真侪人来按，欸，这个。图表看过请举手，应该都有上过我的课吧？有的人没有，来来，好，没有看过请举手。哦，也是就顶狼嘞，来来来，请放下。你们有上过台湾史解码吗？可能你该扎几页了哈。来，台湾人有最大的问题，想讲家己是华人。台湾人有最大的问题，想讲家己是中国人来的，是对中国来的，结果都不是。我今嘛给你科学证据，叫 A 级的科学证据，就是家己的血。现在 DNA 很快哈，把你的为了这群人，我再讲一次哈，你给我听，就是用那个棉花棒在你口腔刮一下，啊，然后放到实验室里面，不到一两天就把你的 DNA 拉出来，拉出来的话，就知道你是什么人对都要来，我知道要骗。所以美国国家地理杂志做了一个案子，哦，他针对70万个样本空间抽样，把人 A 的 DNA 抽出来，结果，因为我们人的 DNA 在复制的过程当中。会有误差，误差了，所有对你家生出来的人，拢赶快有同样的误差。你有知影你的北部以下人，安尼追回来，用这个方法，他就把人类的迁徙 （human migration map） 人是怎么迁移的，这历史给你围出来。啊，你看到这图，所以你知影，从基本来讲，人对都要出来，所有的人哦，起码所有的人类对都要来，非洲啦，所有人类哦。啊，可能你可能对所有人类较无兴趣，你都讲，阮台湾人对都要来，
很简单，对这看一个 M174 走到这个南叶门家，走到印度南部，走到马来半岛，走到印尼，到台湾，再来去日本，到北韩那些地方，再去所谓的中原地区。至于这些中原地区有多少人，蒙古下来的，又东亚下来，过来，西藏起来，南部的各个国家上来的，都有吧？南的遐，所以遐人是杂种。中国人是杂种啊！你所谓的中国人，伫这阵内底，这个是后尾啊！咱是四万年前到遮，三万年前、两万年前到中国啊，三万年前到说，他是我们的背流啊，伊是对咱遮起的啊。所以迄阵韩国人讲，阮是中国人祖先，伊起个背死，你都有影啊！你用科学证据告诉你，你中国人就是韩国人起啊。问题是韩国人是对日本才起啊，日本是对台湾才起啊，台湾是下去问马来半岛才来的啊，最后人是对非洲来的啊，这是科学证据啊。这波还你中国个几千人历史算什么？我这边在讲四万年诶，咱叠加四万年无跟人外界接触呢，咱台湾人多爱家多四万年没有跟人家外界接触，直到最近的几百年，但因为这些地方的人较侪，形成文化的强势。想要跟你讲的是安尼啦，是安尼啦。咱本来这岛内底无，都叠在内底生团。来下一张，有那个圈圈的那个给我。你看有啊哦，伊是杂种，根本都无汉人这个东西啊。无你这个你的 DNA 定义出来，要讲这个有这款血的人叫做汉人。我讲最伟大的人类历史记载在我们的血液里面。所以那个时候 ，Dr. Spencer 讲这句话 ：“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written in our DNA。”最伟大的历史故事是记载在我们的血液里面，都给您掏白起来了。我现在要给您讲这個，都是跟台湾人对所有的支那文化来的掏白起来。你不是支那人呐、啊，是道道地地的本土台湾人，高刷族跟平埔族的后代。因为这文化上的侵略，造成你以为是，结果你都不是。看这样，部落形式 ，MEC 是后代，到大都王国、西班牙、荷兰、清朝殖民地、大日本帝国殖民地，建构台湾主权。这都知道，念过我们的法理都知道，在日本帝国征服了右半边，第一次建构台湾主权，在日本帝国里面建立之后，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这叫做永久性的系统改变 permanent 永远的系统改变。怎么改变？宣布什么？大日本帝国宪法实行在台湾，从这个时候开始就变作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这些土地已经是日本帝国，不管你什么代志，搞到见面，搞判牙，这块土地已经改变了，从本质上改变了。所以咱这些什么人已经决定了，咱是 M174的后代，但是咱的国籍是大日本帝国国籍，对不对？所以咱已经清楚咱的身份了嘛。啊，有讲有的台湾人讲，不是啊，今麦都国民都在管啊，今麦都不是中国人在管啊。我讲哦，因叫做暂时性的系统转换，暂时的啦。暂时利用啥？利用伊个教育、语言、宗教、姓氏被甲你灌，好像迄个八爪章鱼哇，几啊只脚被甲你接，用语言甲你抓起来，用个姓氏甲你抓起来，用宗教甲你抓起来，被甲你拔出去嘛。啊，起码咱发力出来，你知影你是啥人？你知影你的真实身份之后，过去咱安尼想，为什么会这样子？是美国安尼嘛？咱大日本帝国战败，咱战败，咱输乎美国，美国叫。麦克阿瑟第一方面叫这个蒋介石流亡政府的人军队来台湾替伊占领嘛，代替占领，佫顺续都佫大落去啊，佫来个 TRA， 佫佮伊延续下去，是安尼到今仔日的。后来去国法律咱出来了，咱就要佮这个系统打出去了嘛。所以你的内阁你要执行任务的时候，人讲，台语有啥无好啊？这都咱无语啊，向佮伊讲，本地台湾人的语言啥？西班牙语还是什么语嘛？那是因为你是强势力要再造来讲，你应该有一个东西搞讲，需要你给讲一下台湾话好不好？卖弟弟讲北京语，我讲拍摄台湾话嘛是对下来的，拍摄赶快不会让你因为你就知影你是什么人。我讲我哪会讲台讲英语、讲日语，这是官方语，但是妈妈讲的话可以继续讲 ，OK 的。但是你也出来的弟弟，怎么样让八爪章鱼必须不会继续抓你？把卡弄来剁起来嘛？什么卡？语言、宗教、姓氏。所以卡在皇民政策改你改姓氏对吧？伊就知影卡在大清朝一种大清帝国一种对立的种姓氏嘛，改你世姓嘛。
你的今仔日的姓拢是迄阵来嘛？佫较早以前几万人、几啊万年前，咱哪有姓氏？咱台湾人姓氏不是这个样子的，被波做勾抓做姓氏，唔是安尼嘞，叫盖起啊嘛，叫汉化起，还是叫满化起啊？是安尼，你才有今仔日甚物姓啊？所以日本人来啊嘛，知影这个代志嘛，所以讲你皇民化嘛，讲你既然是我代志要对个臣民盖嘛，世姓嘛，你都要换起来嘛，这才符合你的身份嘛，才符合咱台湾人真正的身份。所以叫做啥？名正言顺，名那正，你讲的话拢对啦。袂讲滴滴嘟嘟斗袂开，斗袂骂啦。过去咱台湾人讲我是中国人，够斗袂骂嘛，啊，够给我们欺负嘛，啊，你有蛮夷之邦的人，你不配做中国人，对吗？啊，不能说我们是中国人啊，为什么做中国人？你知道对吧？怎样哈？这个知道了哈。虽然今嘛这些黑洞要恢复了哈，永久性的系统恢复，这些要断根换掉。下一张，记得先你嘛。啊，迄阵人是哪看他讲讲袂讲袂听，都是因是遮嘛。伊讲我即摆是只龟呵呵啊，往前滚，往后滚，往左往右都很自由啊。歹势哦，你一个奴隶的自由。你住地堡，开跑车，开兰博基尼又有什么了不起？你的民顶管下一个都奴隶啦。所以你看他抗议，五十万人上街，无效啊。你100万人上街也没有用啦。为什么？因为你不是这阶级的人啦。是他，伊国家讲秘书长讲做一个九头更要买做你总统啊？为什么？伊是这个阶级的人嘛，伊统治阶级，你改变不了游戏规则了啦。现在知道了吼，所以你看到台湾人，看他努力无效啦。所以咱今晚后来去告这上顶管这个，讲哎，你搞这样，想要叫这顶人来搞管，想要改变我的身份语言，我国家混淆去，所以今晚改这要提掉嘛，你直接来管我们嘛。让他一步一步恢复我的身份。下一张，哦，这是美国参议员，我直接讲较紧哦，啊，因为国会的权力啦，哈，这包括他们审预算啦，可以发行钞票啦，哈。来，再下一张，我今天没有时间讲那么多。好，下一张，哦，讲到上再上一张，看一下 ，Congress oversee other government branch， 国会可以开始注意其他的行政部门有什么事情，他可以监督，包括什么？For example, the Senate Watergate 就是水门案件。哎，有点敏感哦，你们要有政治敏感度哦。我讲到水门案件，你们就可以听到想到什么案件？台湾门案件嘛。你们有没有在看影带嘛？孟局长不是在放吗？台湾 Gate 嘛。你搞到这样那样，居然叫我去买武器？你搞到这样那样，想要叫万妮娜去做兵？啊，每年有300个台湾人去列军事训练来，对？你赔虾米？你搞见面，想到怎样做就跟代志，你违反人权嘛，你违反占领法嘛，你都要给看影带啊！让在座各位都是内阁阁员、参议员、众议员、郡守都应该知道啊！你要上网去看那个影带，好不好 ？update 一下你的知识啦，不过在熊国那很辛苦呢，这叫做台湾 gate 嘛。哦，就起来，下一张，好辛苦哦，啊，阿天阿瑞。好了，你们就听就好了。所以，那这宪法哈，不是单人民产生的宪法。这边写得很清楚，1889年通过天皇向黑田青龙首相亲自递交的方式发布，这叫什么？钦定宪法，就是皇帝、天皇写好的物件交给首相，你去执行。但是哈，你看伊阵写的，还有一个叫御示文，咱也。Intention， 他目的是什么？你会很感动哦。第一个，广信会议万机决于公论，就是希望大家用公论来解决，要做什么代志。因为天皇是最高的统治者，以便来管理这批人。第二个，上下一心，盛展经纶。上下一心啊，过去咱无得算，就上下一心。回到大日本帝国，上下一心，拢是为着这个土地所有的人，但是帝国所有人，他同心啊，官武一体。官啊武啊一体，以至庶民到庶民一最低的人民百姓，各岁其事，每个人都按照他自己的志向发展，不是很美好的一个东西吗？物使人心倦怠，都、就是你安尼每一个人拢有发挥的余地的时候，你就不会倦怠了嘛。那台湾人喜欢亚森，干嘛不愿意工作，每天懒惰啊？都、就是你的这个人没有得到发挥嘛？你的才能上天上帝给你遐好的才能。但是你无机会去发挥嘛？为什么发挥？因为你用这样嘛，你想当叫用这样，你用糟蹋嘛，和流氓政府给你糟蹋嘛。
所以咱今拢欠债赔一丁人嘛，因为你欠债来，你有自暴自弃嘛，你都不愿意努力去念书嘛，所以我今麦看他讲，大家没有反应，因为你叫难王去难民去个大概变安尼去啊嘛，你已经没有人生的目标跟方向啊。但是你在座各位今麦都有人生目标方向，为什么？因为你的人生定位已经给我定下来了嘛，就是大都是台湾民进来的参议员、众议员，哎，你的人生定位已经定下来，偌好的呢？你也未去想到迄阵。以后你俩拍手，刚刚拍一下。如果你过往了以后，人家纪念你这个人是怎么记？我来讲，到了几岁以后，我就要考虑我借人，那是我死了，人是让他纪念你这个人。在座各位都已经有历史定位了，多好啊！已经有历史定位了呢，所以你各岁其志嘛，你都被倦怠嘛，你就每天半暝嘛想讲，我还想知道更多，我法理要知道更清楚，因为我人生意义非常清楚。我人生努力有目标有方向，不会每天醉生梦死在跪几记，没啊了，不会了。那目标很清楚嘛，那还要传宗接代，那还把这个权力交给下一代的议会议员、下一代的内阁成员、下一代的本土台湾人，继续搁做落去。你会很兴奋的啦，你不会在这边懒惰啊，就等那边跪提薪水，没安那样啦，好不好？哦，来破除旧有之陋习，啊跪几。支那人把你嘎在陋习给破除掉嘛？一本天地之公道，求知识于世界，我看到不？哎，天皇的命令呢？你来求知识于世界，不是求知识于支那？那贵气是不是求知识于支那？就可怜死啦！那你那过去学因的中文啊，阿哥王黑给你考起啊，我可怜的求知识于支那，求知识于一个落后的民族、落后的国家。那来求知识于世界嘛，大振皇国之基业嘛。天皇供给了下一章。OK， 在这样的限制底下，现阶段我们能够做什么？帮助大日本帝国台湾本岛人生存下去。现在不是活得好的吗？错，大家都以错误的认同活着，把大日本帝国臣民从流亡政府、诈骗民主系统各党中叫出来，成立日本台湾军，清楚知道什么是生存战争，透过立法生存啊，那 M 一七四。的后代都在生存啊，怎么生存？就首先要知道自己是谁啊，啊现在在哪里位置啊，回到正常的地位啊，你才知道怎么生存啊。连你自己都不知道在那边生存什么，行尸走肉。透过立法配合以及监督行政部门，帮助台湾在废墟中重建家园，知道什么是日本帝国给的建设，什么是文化建设、制度建设跟经济建设。当一个称职的衔接角色，台湾民政府是一个过渡性质的政府组织，但是发展方向却是清楚的，就是在美军宣布台湾被占领状态结束之后，将成为正式治理台湾的政府。仔细看哦，在受到安全保护期间之内，建构一套可供未来后进议员参考的议会制度及文化出来。对，是这样。后加在哦，大家都是你讲素人，不要紧，后加在是素人。啊，不，国民党搞派多，真派用，嘛真派搞。后加在大家是素人，但是我们有一个安全保护期，就是讲你做唔到代志，不会那么严重啦，别烦恼啦，你就好好的为了下一代去着想，你去经历事情，去犯错，然后把这犯错记下来，做成修改的方案，后来后一代要来接你们的人，会当接袂落去，较好行，较好走，有传承啦。你现在发觉你替 M 一七四后代传承，你就只有使命感，干不是？你是对中国来延续后代的啊、哦。然后学会如何倾听人民的声音，忠实反映在议会场上，好让行政部门准确的掌握民意，进而解决人民的需求啊、哦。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官方语言是英文、日语啊，人民有意见啊。你对假公人民想大的害啊。我来讲，官方是英文、日文，一阵他讲不爱啊，问到公调，问到好吹好嘴啊，想要改，卖改啦，你该反映一下，不对嘛？他已经违反我们整个台湾民政府的政策。你刚说要个听，所以倾听人民也要听啊，学会怎么听，在学会怎么听之前，你要正确的法理观念，你才会怎么听。下一章，哦，接着大家，大日本帝国宪法怎么颁布？万世一系天皇之统治有没有？然后。因为这样子皇室典范然后设立下来，此宪法对永远从严哈义务什么东西有没有啊？这天皇在这边，内阁总理、帝国议会、贵族院、众议院选举人民哦，海陆军，这都是一段系统啊。
过去大日本帝国，我们恢复是大日本帝国系统。但现在还没有，还拍一下下一张，我平常要说得快的。来，再下一张，我只有五分钟，我要收了。来，美国是第一个世界建立联邦制的国家，另外澳大利亚、德国、印度、巴西，下一张。再下一张，再下一张，再下一张，我今天时间头前讲完的，下一张。好，这个可以听一下哈。这个是美国当初在写那个宪法的时候，他在考虑什么？他说人本性哈，他不会像我们以为人性本善，没这款代志。美国写宪法都把人性的本质看得很清楚。人有好的跟不好的，好的部分什么 ？Capable of reason， 就是人好的部分的，其实也要理性的去判断、去思考一些事情 ，reasoning 啊。然后 self discipline 会自我控制自己去达到目标，比如说有些人每天套炸套煤去读册，为着被考上，想被考上什么要继续往上爬哈。self discipline and fairness， 然后公平的观念，这是人好的部分。你若免改就知影什么叫公平，你甲提也好，你甲抢也好，对不？这免改。所有的人类都一样，这是人好的部分。不好的部分是什么？人都怎么样？容易受影响 ，passion 受什么影响？情感、情绪的因素啊，情绪就没有用脑子啦。情感的因素会受这个影响 ，intolerance 无法忍受跟你意见不同的人哦 ，intolerance 也会什么 greed 贪婪，坑狗八百米跟爹你求讨你别走，你就点起啊，你修改你就走了，对不对？你就贪污了，然后就吸引了，对不对？这就是这个、啊，所以但是美国的。建立宪法的人很知道人有这个弱点跟优点同时并存，所以我不会希望大家都是天使啦。这边讲，如果所有人是天使的话，那不需要政府了嘛，所有的百姓都是天使的话不需要政府嘛，那所有政府人员如果都是天使的来管理的话，也不需要有内部的监督机制嘛，干不起。如果政府就在座各位都是天使，我算都要有内部外部的监督机制，所以我要设计政府的机制，要有内部外部的监督机制，就是要控制人的软弱嘛，了解了吗？哈，所以美国制定这些，他们叫 check and balance， 所有的权力都在互相制衡当中，互相监控当中，哈，有这个概念。来下一张，我时间没办法讲这个，所以你看，总统可否决国会法案、铁邦联邦法案，最高法院可以决定总统或国会法案，国会可以弹劾总统、联邦法案。OK， 最后我赶快收，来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有几分钟？这个不知道要不要讲。下一张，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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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好，大家也紧张吼，讲你即马做这隔原料吼，咩怎？台积遐侪还是咩处理？我来讲，别烦恼，美国都怎样那处理？美国他们有很多国会助理，就是你，我是一个议员，或者我是内阁，我有我的。咨询团队，秘书长也讲嘛，你要有你的智囊团嘛，你去任何单位一定要你的自己的班底嘛，你在我的抓给你嘛，啊，你的班底不要找比你笨的哦，干不是啦，你抓一张笨蛋进去要从哪，一定要找比你较搞的嘛，啊，你嘛免惊迄较搞的，给你安怎啦？你的权利是你的嘛，人家不会把你拿掉嘛，我们会保护你嘛，那你要找比你聪明的人来帮助你嘛。以后你再找一个接班人交给他嘛，知道吗？你要大气大量啦，为了台湾的前途，你要找比你较搞，没比你较戆的啦，一块边车啦。啊，然后你看，你看一个参众议员里面，专业团队哇，这人薪水他给了多少？在美国，那都该赢哦，要花多少钱去请这人？还有下一张哦。看下一张再回来这一张，这是下一张。国会助理安排 schedule 的每一个法案都是，因为现在通过任何一个法案都很专业啦，不是您其中任何人可以去看就可以了解的。好啦，我今天就讲这，是不是时间到了？好，讲到这边，下课。各位阁员郡守，我们下课休息十分钟哈。上完厕所就马上回来准备考试哈。等一下，40分准备开始考试哈，上个厕所就马上回来准备，谢谢。